大战，中国总是落后吗？现在中国找到了突破点，而且美国可能很难追上哦。到底是什么呢？今天带您快来看。嗨，大家好，我是治愈，今天要带您来看看中国是如何狂电美国的。听起来你觉得会发生吗？今天就带大家来娓娓道来了哦。什么叫狂电美国？简单来讲就是呢，电力碾压美国。那你说电力有什么好厉害的？人家爱迪生早就发明了，对不对？爱迪生又不是中国人。那我们就来看看今天今日到底呢要比发电量、比电力、比未来 AI 的一个展望。谁比较有机会？那你就要说了，至于你错了啦。这个讲 AI 当然是美国现在技术领先，没有错。但问题是技术领先，你能领先到最后吗？你会不会领先到有一天突然间发现我的技术好棒哦，但我没有电？好，那你要怎么继续你的 AI 呢？那就是一个大问题。今天我们就好好来聊聊这电的问题，电有多重要？今天告诉你。好，我们先来从一个讯息来看哦。你会讲说每次都讲那个八竿子打不着。我们来看美国最近在游说，什么样的议题大家游说的最多？因为觉得很妙。在美国他们这个游说的文化是这样哦。你看到这些利益团体或者是一个产业，他希望呢可以主导那个政策的走向，然后让他自己的产业可以更发光发热，所以他们有这样的一个游说的文化。那通常是什么样的一个产业会游说呢？石油、天然气会游说，然后呢，你看到那种包括像这个医疗产业会游说，因为政府呢对于这个他们的一个这个健康医疗啊政策都会影响到他们的生意哦。然后呢，关于这个证券业他们会游说，因为金融政策呢它的监管放松与否啊，这也都会影响到他们的一个这个整个产业的一个展望。好了，最近突然间，美国的公用事业不断在游说，而且呢，游说是要花钱的。很简单，这个美国政治很简单，用钱砸就好，谁砸的钱最多，我感觉我就可以主导政策，就这么简单。好，所以呢，你就看到，这个美国的公用事业一直在砸钱，他们的游说的一个总支出来到2025年是1.5亿美元，这个数字呢比去年增加了14%哦，这是一个蛮大的增幅。对于这个游说文化来讲，那你就说了，公用事业就是水啊、电啊，这有什么好游说？你就来看看到底谁在增加那个游说的一个数字哦。都是来自于电力厂商，来看南方电力公司、爱迪生，这个电力协会、杜克能源，都是在发电的电厂啊，能源相关的一个产业，他们在游说，因为他们想要了解未来政府的一个这个政策，他们希望可以掌握那个政策方向，甚至希望可以主导能源政策。好了，那你说，为什么呢？这就是电最重要之处了。AI 的发展让这个电力的一个这个用量越来越大，然后呢，大家就发现有利可图喽，所以呢，大家都来游说了。所以你看到美国的状况呢，你就默默的嗅到那个味道。电很重要。好，那我们就来看看哦。讲到这个电哦，电力的发展，刚为什么开宗明义告诉大家中国狂电了美国？那是因为中国早在电力这个部分非常早就布局了，所以乃至于到今天今时今刻，你会看到光是在电力的发电量上，光是在这个未来的能源的一个展望布局上，中国走得很快哦。如果你说美国在这个地方的话，中国大概在你那里，差不多差这么远。所以呢，我们就来看中国，即将在2027年会有全人类第一颗的人造太阳，会让大家看到。说人造太阳怎么造得出来？这就妙了哦。这就是目前大家常常在讲的所谓的聚变发电。聚变发电，你去看它的文字介绍，你会看不懂。所以今天我特别这个帮大家整理了一个大家比较好理解的一个方式哦。什么叫人造太阳？什么叫聚变发电？很简单来讲，就是呢，太阳里面发生的一个这个能量来源，我们把它搬到地球上，复制它，
模仿它，然后呢就会出现人造太阳，就可以发光发热。就有能量了。哎，你听到这里是不是觉得很玄？好，我们再进一步告诉大家，太阳是怎么发光发热的？太阳发光发热呢？哎呀，我们人类研究出来了，它呢简单来讲就是它把两个很轻的原子核融合。然后呢，成为一个比较重的一个原子核。然后这个过程当中呢，它因为两个原子核挤压高温下挤压融合，它会发出非常大的一个能量。然后这就是为什么太阳发光发热。好，那这样的一个原子核呢，一个叫做氘，一个叫氚。氘加氚之后融合之后，它变成氦。那过程当中呢，这个就会激发出很大的能量哦。然后大家就觉得哇，好棒哦！如果在地球上我也可以复制那个太阳制造能源的一个方式的话，岂不棒哉？然后呢，你看这个氘这样的一个这个元素哦，其实它在海水当中就有。海水很多啊，然后来源又便宜又好找，所以氘这个元素很简单。然后你说那氚这个元素呢？哎，也不难找，因为呢它就在这个锂这样的一个元素当中，它就有办法制造出来。你看我们像锂电池也在做，锂电池也在做嘛，所以锂这样的一个元素也不难找。所以呢，它的来源很简单。然后呢，它要把这个融合的过程当中，这比较困难，所以现在很多西方国家都还做不出来，因为它必须要在极高温底下去做融合。但是呢，这样的一个条件反倒很安全。现在我们看到现在的核能发电厂，大家会觉得它很危险，觉得它可能会爆炸，它会怎么样？但是呢，这样的一个所谓的聚变发电哦，就人造太阳的一个这个原理当中，它必须要在极高温，它才有办法做这样的一个融合。那这个极高温要多高呢？1亿度。很难，所以这是现在大家办不到之处。你说太阳几度？太阳中心最热的地方1500万度，但是呢，现在我们必须要制造出一个1亿度的一个超高温，然后才有办法让这两个原子核融合在一起，激发出很大的能量哦。很难做，但是呢，中国现在呢，它的技术已经可以办到，所以呢，你们看到2025年的今年年中啊，大约是这个3月5月的时候，你看到在安徽的合肥这里的人造太阳的一个场地呢，已经开始要组装装机了。那预计呢，到2027年，应该我们就会看到那颗人造太阳，它就会是地表上第一颗人类。不得了了，居然可以造出一个太阳出来哦！那这样的一个如果最终造出来的话，它当然是非常安全的。刚提到了。它的超高温底下做这样的一个融合动作，那这个温度一降，它就没有办法办到，所以就很安全啊。温度一降下来，没有1亿度了，它就没有办法融合了，所以它也不会什么更多的爆炸，就没那个可能。然后它的来源又便宜嘛，因为在海水当中，对吧？就很容易找。然后呢，它也没有碳排，所以它就是一个干净能源，干净的要命啊，对吧？就是太阳那个样子呀。那现在呢，看到中国它的一个技术非常领先，2027年我们就会看到，我们来期待。那你说另外呢，这个还有什么样的布局呢？除了先进的一个这个科技之外，还有中国本来就是一个风力发电的一个这个制造大国。那风力发电呢，现在其实也来到一个十字路口了。你是要用规模经济呢，我就把它做大，亦或是呢你是要做精？现在中国有一派说法，说我不要做那么大呀，我应该是要接近那个电网的地方做一个中型的一个风力发电设施就好，然后我利用营运的一个效率上提高它的一个效能，这也是一个办法。那无论是哪一个，现在都要做一个决定，牵涉到未来会走向何方。所以你看到，其实这个中国在这个能源建设这个部分走得非常的快哦，特别是在人造太阳这个部分就很快。好，那我们再讲回来，那未来的 AI 发展到底需要多少电啊？中国呢，目前为止哦，你看到它的一个这个 AI 的一个这个算力。完全奠基于用电怪兽上。我们给大家举个例子，你大家有点概念。中国大概有7000家的资料中心，那目前为止呢，这个在做 AI 算力的大概是200家左右。这200家要花掉多少电？1000亿度电，1000亿度电差不多是一个中等国家全年的用电量了哦，这个非常厉害，非常吃电怪兽的。那未来呢，还要这个算力还要再继续扩充的，所以呢，我们看到现在这个中国说，2030年资料中心呢，它要把它的一个这个用电度哦，要这个耗电量会变成4、5倍。
那目前这4、5倍的电力呢，中国都已经备齐了，在这里等你的哦。我电已经是够的。中国目前的它的一个这个备电呢，备电量呢，它的电力的一个储备率哦，从来没有低于80%。这什么意思？就是呢，中国目前准备的电力是中国现在需要电力的2倍这么多，它都已经准备在这个地方。然后接下来还会不断的在增加它的一个电力的一个这个发电量。目前为止哦，中国它在2024年它的一个发电量是美国、日本、印度加起来差不多那么多的发电量，也就是全世界大概1/3的发电量都在中国。好了，那它未来还在持续扩充哦，这个数字很可能还会持续增加的哟。好，我们来看为什么持续增加哦？因为中国已经预见未来呢将会是越来越靠电力发展高科技的年代。那现在怎么做？其实目前为止哦，我们刚刚提到了很多，说中国在发展人造太阳、风力发电、太阳能发电、水力发电，有各种，还在盖很大型的一个这个水库要发电嘛，水力发电厂都巨型的。好。但其实中国现在为止大概还有一半是用火力发电，用煤炭在发电的。但是呢，中国的这个基础建设基建狂魔很妙哦，正在魔改这个火力发电厂、煤电厂。它直接这个火力发电厂当中很多锅炉嘛，对吧？直接把锅炉置换成反应炉，就把这样的一个煤电厂，把它变成核电厂。我的地址呢就是原址，然后魔改，然后所以我电网也不用改，我就是把那个锅炉拿起来，然后把一个核子反应炉放进去，然后所以本来煤电厂就变成核电厂。妙吧，很另类吧？现在中国在做这件事情，但是呢，这件事情现在已经是每年大量做了哦，一直这样改，所以未来再继续改下去，几年之后你就会慢慢看到了，这个火力发电的一个比例会慢慢往下降的哦。这也是中国希望可以减低碳排放的一个方法，因为你如果不改的话，以后你这样子不环保的电力发电的设施做出来的商品都会被课很高的这个碳税，那就不划算了嘛，对吧？赚的钱都在付碳税，怎么对呢？所以你看到，其实中国在电力发展的这个部分做得很早很快。那当然很有一个可能是，当然这个国家的制度不同哦。中国呢，它可以用中央的力量，我去推行这样的一个能源的一个电力的发展。但是呢，对于美国来讲，美国很多的一些电厂是私人企业的。我们刚开宗明义告诉大家，私人企业最近都在游说的吧，对吧？所以呢，你就看到都是私人企业的状况底下，就会有一点点的这个为难，因为呢，这每一家这个民营电厂都有他自己的想要发展的东西，所以你没有办法力往一处使哦，跟中国的一个制度不太一样。所以呢，现在美国他们也是蛮伤脑筋，要怎么样聚集大家的力量，让这个电的问题能够得到很大的解决。目前呢，美国的 AI 技术是领先的，没有错，但是呢，他们现在的一个发电量远远不足于 AI 发展的进度。AI 跑得很快，但是他们在发展电力这个部分还在龟速前进哦，所以现在那个差距很远。所以你看到其实有非常多的一些这个 AI 界的一个大佬都站出来忧心忡忡。辉达黄仁勋就讲了，他说这个电力问题真的不行然后呢，你看到马斯克，我们刚刚也跟大家分享，马斯克也说了，我要盖电厂了。然后你看到各个这些企业的大佬他们都不断的在站出来呼吁。电是一个很大的问题，电就是在 AI 时代当中的新石油，重要性这么高。然后呢，你又看到了现在呢，在这个美国的一个这个科技的一个这个领先者当中，像 ChatGPT， 全世界都在用。ChatGPT 给大家一个数字你知道它一天 ChatGPT 全世界的一个这个用量，大约呢它要耗电量是290万度，这是什么概念？这是10万个家庭一天的用量。所以呢，你就看到不得了，对吧？ ChatGPT 才是一个软体它就要耗掉这么多电。那你说这才刚开始而已ChatGPT 应该是很多人这个利用 AI 的第一个起手式而已那如果未来这个 AI 的软体越来越多呢，百花齐放呢，这个不得了了，大家这个蓬勃发展呢，
讲太快了，有办法发展吗？因为没电呢，所以呢，你就看到了这个电力的一个缺口是很大很大的问题。于是乎呢，我们看到现在全球企业一个统计，他说接下来的5年之内呢，应该要花6.7兆元去投资电网，因为对于美国来讲，现在的电网是非常脆弱的哦，简直就像是这个纸糊的差不多，可能下雨就化了这个意思。那高盛呢，甚至告诉大家说，应该要重新的拥抱核电，因为只有核电呢，这样不间断的供应，才有办法应付接下来这个 AI 时代这个非常庞大的一个用电量哦。所以呢，简单来讲哦，我们看到了，目前为止中美之间我们从不断跟大家讨论那个 AI 技术的一个这个差距，但是呢，到今天此时此刻，你会发现，原来 AI 技术的差距跟电力的一个这个供应的稳定度的差距，或许到最终，这会变成一个5-5坡的一个拉锯，你的技术很领先，对，但中国的电力供应更稳定、更充沛，那到底呢，最终谁能够笑到最后？现在看起来似乎还是未知数哦。所以呢，到接下来的一个 AI 发展，会不会最终变成了谁的电力供应比较充足一些，才会是最终的一个那个获胜者？或许这才是关键，不晓得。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观察什么？观察美国它的电力供应，美国的电力政策到底有没有机会？甚至你还可以观察，最近有个新闻，我们都没有很好好的聊它，就是突然间你会看到，除了这个稀土的一个出口禁制之外中国前一阵子又说我要这个管制电池出口，然后那时候还想说，电池出口有什么好管制的？这管制能够起到多大作用？美国会痛吗？结果美国马上你看到跟稀土一样很紧张原来，因为呢这个中国它的一个电力电池其实不仅仅是我们想的电动车电池，电池还有一大部分是拿来做储能设施的所以呢这个当美国电力不够的时候，它非需要大量的这个储能的一个电池的时候，原来你才现在回想说，原来中国这个也可以卡美国脖子啊！所以呢，所以其实在这个未来的电力大战当中，或许呢也会是新战场哦。这个就让我们继续的好好观察了。这是今天帮大家准备的内容大家可以有一个另类不一样的观察。希望你喜欢喽，我们下回见，拜拜。